三峡恩主公医院，发生了施打 BNT 原液的疏失。而目前卫生局掌握25位民众的身体状况都稳定，其中有10个人住院观察。指挥中心定调，这25人的黄卡会特别注记，由专家开会决定是否要施打第二剂。而后续也将会厘清，如果认定疏失，会惩处院方。三峡恩主公医院发生施打 BNT 原液的疏失，25位民众中有10人住院观察。新北市卫生局掌握25人身体状况目前稳定，其中包含新北市议员林金杰的大嫂。目前都没有状况，目前都 OK。我自己个人就是指数有偏高一点，所以他继续帮我就是在追踪详细一点，所以今天要做腹部的超音波。那我们对于这个恩主公医院呢，现在最重要的要求还是要关怀照护这些民众，保障这些民众的健康。那我们也会持续的关注他们在人员训练，还有各种施打环节，从准备到施打所有环节如何的落实。25位民众黄卡上被特别注记，第二剂接种时间由主管机关排程。指挥中心表示，是否需施打第二剂，会由预防接种组的专家搜集国际误打个案等资料，开会决定。快速的，赶快去积极的收集相关的这个国外过去也有这样的一个误打的一个状况，那这些误打的状况里面，他们后续的处理模式，那以及相信这个 BNT 原厂公司他们也有掌握相关的这样的一个状况。根据指挥中心公布的 BNT 疫苗施打标准流程，原液经过稀释后，一般民众施打0.3毫升会含有30微克的 mRNA， 但未经稀释的0.3毫升原液含有150微克的 mRNA， 相当于打入5倍的剂量。医师提醒，这次事件不同年龄层可能会有不同副作用，一定要谨慎追踪。生物标记加心脏酵素的一个侦测，以及心电图的定期追踪，或许就可以厘清除了副作用之外，是否有我们所担心的4倍剂量的施打所造成心肌炎的风险。那至于第二剂的一个施打，可能还是回到 BNT 加 BNT， 或许就是一个可行的选择。新北市卫生局表示，将到恩主公医院实际了解施打接种的程序，现阶段以照顾被误打的民众为主，还不到就责阶段。对于第一时间恩主公医院解释 BNT 疫苗有瓶盖脱落等说法，指挥中心表示要等地方进行调查，若是确认院方有疏失，将惩处医院。记者综合报道。